大讲讲一句台语有意思。大讲一句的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我是焦挂先。即马外口的天气比小暑搁较热，咱今仔日要讲的词就是一年当中上热的一天——大暑。大暑汉字写作大暑，罗马字写作德哀大，暑有暑。大第7条，暑第2条。大暑就是夏至了后上热的3伏天内底，中伏的前后，差不多是新历的7月22到24这几天。这时天气热，气候湿无风，日时烘甲烧滚滚，暗时翕甲困袂去，因为天气热，人会懒懒闲闲，无想要振动。不过，大家千万唔通嫌这时热哦。古早人讲，大暑若热无透，大水风台连面到，也是讲大暑若热无透，修行就会无够。就是讲即阵爱热的时阵无热，未来的天气变化就会较大，凡说有天灾影响修行。大暑的前后，就是个菜色有笋啊，甲蚵仔。人讲7笋8蚵，就是咧讲7月的笋啊，8月的蚵仔，这2种潮时的菜。现在我上爱食的就是冰的凉笋，爱记记，买笋啊爱经笋尖是黄的迄款，那笋尖开始反青反绿，迄种笋啊就会苦，唔通食。另外一味嘛是现在我真爱食的。就是趁蚵仔大出的时，甲排骨做伙翕甲软的排骨蚵仔。人讲大暑食旺来，大暑的旺来袂酸较甜，爱食旺来的人就爱趁金嘛哦。来啾啾啊啾啾啾，互你要食这个哦啾啾啾啾。大暑前后嘛是台湾传统音乐戏剧界的重要神明，颠倒元帅甲西晋元帅的生日。无论是歌戏、布袋戏的戏班，也是演奏南管、北管的乐队，拢是服侍这2位神明。六大暑3伏天，大暑若热无透，大水风台连面到，7笋8蚵，大暑食旺来。伫这个时节，大家爱记哩不时啉寡茶，安尼才袂着沙。今仔日的大讲一句就讲到这，多谢观众朋友的收看，咱后摆再会。